乌克兰最大规模政府改组，外长亦都请辞。豪宅豪车插手台湾，美华裔州长秘书被控。柯文哲民调下滑，台湾第三势力不会消失。墨西哥最高法院法官罢工，令投资人不安。菲律宾华裔女市长潜逃两个月，在印尼落网。干净世界和 YouTube 的朋友大家好，欢迎收看每日要闻，我是黄蓉。今日是9月5号星期四，下面是详细内容。乌克兰中部波塔瓦州3号受到俄罗斯飞弹空袭，造成至少51人死亡，271人受伤，写下今年死伤最惨重的纪录。俄罗斯空袭持续，4号乌克兰西部城市沃利夫亦都受到飞弹袭击，造成至少7死38伤。与此同时，乌克兰总统泽连斯基宣布将会进行大幅内阁改组。自从俄乌战争开打以来，泽连斯基已经多次改组政府。由于部长变换频繁，基础设施和农业部都已经没有部长一段时间。另外还有至少5个政府部门亦都发生类似的部长空缺情况。国防部长和军队最高指挥官以及空军司令亦都陆续被泽连斯基罢免。而泽连斯基本人的总统任期已经在今年5月结束，但是在戒严令下，乌克兰没有举行大选，而是由泽连斯基持续保留总统职位。现在外交部长库列巴亦都递出请辞，包括他在内已经有至少7位高层官员辞职。根据 BBC 报道，除了外交部长库列巴之外，包括战略工业部长卡梅申、司法部长马柳索卡、环境保护部长斯特凡楚克、副总理斯特凡尼希纳和韦列舒克，以及乌克兰国家财政基金负责人科瓦尔，都在星期二递交请辞。反对党议员格拉什琴科批评今次内阁改组，说泽连斯基政府对官员缺乏专业的人事危机视而不见，目的是组成一个没有部长的政府，呼吁乌克兰国会应该组成联合政府来结束泽连斯基对国家的掌控。就事件，台湾大学政治学系副教授陈世文表示，的确他本身目前的情况，他的统治正当性会受到一些反对党的质疑，但是对泽连斯基来说，他有可能会希望是藉由这次内阁改组显示出他本人还是大权在握，他还是可以去主导整个政府的运作，他也是可以维持整个权力的稳定。但是另一方面也不能够否定，在过去这个2022年战争爆发之后，泽连斯基的政府的确有一些因为执政耐阻，难免可能会出现一些贪腐，或者说是受到民众的不信任质疑。泽连斯基或者也都想要藉由内阁改组来呈现出他整个政府的一个新气象，重新赢得人民对他的政府的信任。我相信这是泽连斯基为什么要内阁改组的主要原因。由于近日进行改组的同时，由能源部独资拥有的乌克兰国家能源公司行政总裁库奇斯基亦都被董事会罢免，引发乌克兰朝野众怒。还有两名外国董事安德森和多贝尼3号辞职抗议，因为库奇斯基在该国能源产业备受尊崇，亦都获得各方能源专家肯定。乌克兰议员和分析师解读，解雇库奇斯基是乌克兰总统府授意，为了集中权力，但这可能威胁到乌克兰冬季面对俄军袭击电网时候的应变能力。由今年春季以来，俄军大举袭击乌克兰能源设施，几座火力发电厂已经被摧毁，乌克兰发电能力剩低一半，处于定期停电的状态。乌克兰国家能源公司有义务保护电网设施，亦都必须要维持供电稳定性。但是库奇斯基被解雇之后声明，董事会将他撤职的原因和发电厂的安全无关，但是他无法透露细节。据乌克兰媒体指出，经过这一轮乌克兰高级官员辞职和解雇之后，再加上今年较早时候5名部长被罢免之后没人接替，
泽连斯基的内阁将会出现三分之一以上的成员空缺，在俄乌冲突期间，这将会极大增加乌克兰政府决策的不明朗。究竟是什么原因令泽连斯基宁愿冒住政府动荡风险，亦都要进行这次大规模的人事调整？三号晚，泽连斯基在讲话中透露，乌克兰必须要将他取得的一切成就和乌克兰的伙伴关系结合一切，并且需要将资讯、文化和外交领域的工作提高到一个新水平。泽连斯基还表示，内阁改组亦都是为了确保下个月访问美国之前能够达成所有必要的成果。泽连斯基预计将会在访问美国期间对美国总统拜登讲明乌克兰的胜利计划，来争取西方盟国的持续支持。纽约州州长霍采尔的副幕僚长孙文作为中国政府的秘密代理人，享受着奢华的生活，同时秘密帮助中国政府接入有关新冠疫情的官方电话会议，日前被捕。孙文和丈夫胡晓两人三号上午在他们价值$3,500,000的长岛高档社区住宅被捕。孙文和胡晓分别以$1,500,000和$500,000获得担保。两人的旅行范围只是限于纽约市长岛区以及缅因州和新罕布什尔州。根据起诉书，41岁的孙文按照中国政府的命令、指示或者要求行事。他被控阻止台湾政府代表和纽约官员对话，为中国官员提供未经授权到美国的邀请信，单方面改变州政府官员中有关中国的资讯，甚至将一名中国官员加入州政府有关公共卫生防疫措施的非公开官方电话会议。联邦调查局代理助理局长克里斯蒂柯蒂斯表示，孙文利用职务方便暗中推动中国的议程，直接威胁到我国的国家安全。作为回报，中共据说向孙文和他的丈夫胡晓提供了几百万美元的回扣。两人在纽约购买了一个价值$4,100,000的物业，在夏威夷檀香山就购买了一个价值$2,100,000的海景公寓，并且购买了包括法拉利2024款式跑车在内的豪车。中国政府为胡晓在中国的商业活动提供便利、旅游福利、免费活动门票等，他们在中国的亲戚亦都得到中共的关照。起诉书说，当地时间星期二，两人在布鲁克林联邦法院否认了所有指控，包括未登记为外国代理人、签证欺诈和洗黑钱等。纽约前检察官霍华德·马斯特向 BBC 表示，这些指控反映了包括新泽西州前参议员梅兰德兹在内的高级公职人员腐败地收受外国政府礼物的令人不安趋势。俄文节舞弊风暴仲持续燃烧，台湾高等法院9月4日撤销之前台北地方法院的无保请回裁决，要求地方法院重开羁押庭。而在之前的一个星期，台湾控方侦办京华城地积比率舞弊案，现任民众党主席、前台北市市长柯文哲因为贪污重罪被声押，台北地方法院就在他被地检署囚禁接近70个小时之后，在9月2日凌晨裁定柯文哲无保请回，即是无需交保释金，暂时重获自由。台北地检署随即表示，不服台北地方法院驳回申请羁押柯文哲的裁定，向该法院提出上诉，请求转呈台湾高等法院。由于柯文哲被检举涉及的司法案件包括京华城一案、台湾第一果菜市场重建、士林科学园区土地重划以及政治献金丑闻等多宗风波，即使柯文哲强力否认所有罪行，但是多个民调显示民众党支持度已经受重创。台湾清华大学荣誉讲座教授邵立源因幸向日本朝日新闻说，柯文哲爆出司法丑闻之后，预计民众党支持度会减半，只是剩下10%的忠实支持者。邵立源教授预测，
2026年台湾直辖市和地方县市大选将会重现蓝绿两党对决，民众党可能会被边缘化。美国圣托马斯大学国际研究讲座教授叶耀远向 BBC 表示，柯文哲虽然政治生命走到尾声，但是第三势力并不会因此消失。英国经济学人智库全球贸易首席分析师马志昂就分析说，民众党对选民的吸引力是他曾经代表了台湾政治之中蓝绿两党之外的第三种选择，但是他们现在发现民众党是讲一套做一套。马志昂强调，柯文哲之前曾经在台湾政坛掀起浪潮，面对政治海啸仍然有若干忠实支持者，因此最大的问题是该党能不能够重建这种支持群众，并且将它转化在2028年总统大选。不过若果柯文哲消失在政治舞台，该党未来选战看来会是更加困难。墨西哥最高法院法官抗议下议院的司法改革法案将全国法官改以普选产生，法官罕见罢工，最高法院职员亦都参与罢工，已经引发美国和国际投资人不安。墨西哥当地时间3号，几百名抗议的司法人员当日清晨用汽车将通往国会下议院的道路堵塞，并且用胶带封路阻止行人通行。法新社报道，大约有1000名墨西哥最高法院职员亦都参与了罢工。这份法案可能产生的影响已经引发美国和国际投资人不安。路透社报道，墨西哥最高法院在声明中表示，院内法官以8票对3票决定加入全国几千名司法人员的罢工行列。一名法院消息人士表示，这是墨西哥最高法院史上首次有法官罢工。这份法案是即将卸任的墨西哥总统罗培兹·欧布拉多提出的宪法修正案的骨干，要改用普选的方式产生包括最高法院法官在内的全国7000多名法官和裁判官，并且将最高法院法官人数由11人减至9人，任期缩短到12年。不过受到罗培兹·欧布拉多提拔的墨西哥总统当选人辛巴姆就支持改革法案，加上墨西哥国会上下议院都是由执政党国家复兴运动党掌握多数，因此法案预料会轻松通过。菲律宾马尼拉北部小镇班班市前市长现年35岁的郭华平潜逃2个月之后在印尼被逮捕。郭华平之前被曝光办公室后面是一间服务中国赌客的赌场，4月那阵被查获藏有电信诈骗中心，此外还被指控冒用菲律宾人身份有中国国籍，而郭华平就否认有任何不当行为，并且坚称自己是土生土长的华裔菲律宾人。在拥有一系列罪状和证据的情况下，参议院在7月多次传唤郭华平，但是他都没有出席听证会。随后参议院发出对郭华平的通缉令，他的市长职务亦都被解除。警方搜查他的多处住所都没有找到人，有消息指他已经潜逃。8月4号，菲律宾司法部发声明指，郭华平已经在3号晚11点58分在印尼雅加达附近的唐格朗市落网。声明说，我方移民局已经确认这件事，郭华平目前已经被印尼警方拘留。菲律宾反洗黑钱委员会、国家调查局等执法单位上个月底联合向司法部提出控告，指控郭华平和另外35人涉嫌洗黑钱。以上就是今日的节目内容，感谢你的收看。如果你喜欢我们的节目，请记得留言、点赞和订阅，欢迎转发，咁亦都係对我哋好大嘅支持。再见。